上周我发了一期视频介绍 Oh My ZSH， 结果评论区直接炸了，好多人跟我说快别用了，换 Starship 吧。说实话，我一开始没当回事，但后来越用越觉得每次在 Ghosty 里开终端提示符要卡个1-2秒才出来，烦死了。后来实在忍不住了，试了一下 Starship， 结果是真香。Starship 为什么快？因为它是 Rust 写的，编译好的程序，不像 Oh My ZSH 每次开终端要跑一堆 shell 脚本。安装的话，一行 brew install 就好了。打开 Cloud Code， 然后跟他说帮我用这个配置 Starship， 然后这个是我的配置链接，然后跟他说注意里面有特殊字符，直接下载 raw 文件，然后他就会帮我们把配置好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新建一个 tab， 就会看到我们的这个 Starship 已经好了。我的配置文件已经分享到 GitHub Gist 上了，你们可以拿过去直接用。然后说说换主题 ，Starship 换主题就一行命令。那么我们怎么知道有哪些主题呢？那么敲 Starship preset list， 那么就知道所有的主题名字了。比如我选 Tokyo Night， 然后我敲 Starship preset Tokyo Night， 然后写入配置文件的地址 Starship 回车，你看是不是马上变了 ？OK， 那我们再来一个，我们试试这个 Groovebox Rainbow Starship preset Groovebox Rainbow 写入 config Starship， 你看是不是马上变了？这个还挺酷炫的，我们试试效果，然后再试试。对，这个看起来我觉得挺漂亮的。我觉得 Starship 我最常用的就是几个小功能，比如说我 CD 到一个 Node 项目，你看右边它会自动出现 Node 的版本号，还有 Node 的图标。然后比如说我再 CD 到一个 Python 项目，你看它的右边的图标就变成了 Python， 然后这是 Python 的版本号，它会自动检测你当前目录用的什么语言。当我们进入一个 Git 仓库，那么这时候 branch 名就直接显示在这里了。比如说我尝试改一个文件，你看这里是不是多了一个感叹号？那么这个是意思有改动还没有 stage。那么比如说 Git added 一下，你看感叹号是不是变成加号了？那么变成说明这时候已经 stage 好了。那比如说我们这时候再新建一个文件，你看是不是出现一个问号？那么是代表这个还没有被 Git track 的新文件。那么比如我 commit 一下，是不是这里多出了一个上箭头？那么这里的意思表示本地比远程多了一个 commit， 该 push 了。所以所有的状态扫一眼就知道，完全不用敲 Git status。所以总结一下 ，Starship 就3个特点：快、好看、聪明。配合 Ghosty 用，真是又好看又丝滑。所以你们推荐的这个确实好用，非常感谢。如果还有你什么压箱底的好东西没告诉我的，赶紧交出来。